真的是个蠢的不行了。那个法师，你真的就是法师界的耻辱。别看你二杠一杠四的战绩，你会玩个毛？别骂了，我是你粉丝啊，华哥，别骂了，原谅我，华哥。哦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你这样华哥。我华哥，我是你铁粉，华哥给我的好努力好吗，华哥？我做梦都爱你，华哥。哎呀，粗鲁了，粗鲁了。